师傅，你慢啲落嚟。真是阿妈男的公杯，到底叫店了？喂，甜甜啊，又搞笑死！阿父，买太师哦！包主公，又贵哦！贵？那有很多贵哦，贵老贵不该要该太吧？嘿，真的我有贵哦！那个拉拉上空一块。俺家单位风水弄得极好，上几排租客全部出到发达了去，买新屋俺只就搬走着嘛。今日寻物啊最神奇，毛衰到木眼花。冇理由嘞，俺擦，冇咩擦搬光咯。啊，师姐。该送白醋哈，好有个毛工多的点。那个，你以前的醋哈，好有钱的呢？就没有钱张补还吗？往那边买胎。哦。叫万神，做红神就要加神。那。你骨都光晒了，你看到那还有问题吗？还有问题吗？没问题。平时没买事，就没来烦你啦。又新的衣啦。这阵是高租啊！得。要咧，娘将也少落啦。我最中意客家啲小猪客啊，我客家豆年咧啊。